开饭了，家人们，今天吃猪血肠。哎呀妈，好像蟒蛇，呵呵，这么粗啊，老公。哎呀妈，哎，老好了，这太粗了，有点。来酒来。哎呀妈，大点嘴张。嗯，好吃。好吃吧？太粗了。香啊，是咱们总买那家的吗？嗯，挺香，好粗实。这猪也得挺大呀，肠子这么粗。家人们喜欢我们小两口的家人们，赏我们个小心心，送我们上播热门啊！谢谢家人们了。整不进去，太大了，太粗。你慢点，别噎着。行。给我来吧。